大家早 ，Good morning, brothers and sisters。我们感谢神给我们一起到他殿里边敬拜他。We thank God for allowing us to come to His house to worship Him。在诗篇九十六篇讲到，因耶和华伟大，当受极大的赞美。他在万神之上，当受敬畏。外邦的神都属虚无，唯独耶和华创造诸天，有尊荣和威严在他面前，有能力和华美在他身手。 Psalm 96, For great is the Lord and most worthy of praise. He is to be feared above all gods, for all the gods of the nations are idols, but the Lord made the heavens. Splendor and majesty are before him, strength and glory are in his sanctuary. 预备我们心一同来敬拜他。 Let's prepare our hearts to worship him.特别提醒一下，今天那个读经祷告信息都会用中文，那需要英文翻译的可以在后面拿耳机，线上的到时也可以转到另外频道。会今天那个讲到回应诗歌之后，我们会有一对那个宣教士夫妻，他们在我们当中的分享，那么他们到时是用英文，所以等一会找需要那个中文翻译的话，也需要可能拿那个耳机的因为。安全原因，我们线上等一下那个宣教士分享的时候，我们会不会直播，所以请大家注意一下。Just want to point out today's scripture reading, prayer, and sermon will be in Chinese. And if you need English translation, please pick up the earplug from the back. Or for those who are worshiping online, you can change the channel at that time. But today, after the sermon and the response hymn,that will be sharing by a missionary couple in English. So if you need Chinese translation, which will be provided also through the headphone. For those who are at the church, just for security reasons, we will stop the live streaming. And for those who are worshiping with us just online, please just be aware. 我们一起站起来，我们一起唱诗歌。Let's stand and sing songs and praise our God.第一首诗歌向万邦传福音。The first song, we have a story to tell to the nations. 在马太福音借天国的福音，要传遍天下，对万民做见证，然后末期才来到。Matthew 24, and the gospel of the kingdom will be preached in the whole world as a testimony to all nations, and then the end will come. 我们一起来唱诗歌。Let's sing. 我们要以故事传给万方，要引人心为转变成能，是真理慈爱故事，讲述平安与真光，讲述平安与真光，因黑夜必有
传为晨光，道中正灯照耀北望，基督国度必降临地上，全地充满爱与光。 With a song to be sung to the nations, they shall lead their hearts to the Lord.The song that shall cry evil and shatter's being song and shatter's being song. For the darkness shall turn to dawning and the dawning to the day bright and Christ's waking dawn shall comeThe kingdom of love and light 我们有一息息传给万邦住在高天掌权作王再见爱子救赎我们生命善及爱无量生命善及爱无量灯照耀北方，基督国度的证明地上，全地充满日光。With a safe to show to the nations, who the path of sorrow has drawn, and all of the world's waiting.Truth of God, for the darkness shall come to dawning, and the dawning to noonday bright, and Christ's kingdom shall come to earth, the kingdom of heaven.小首诗歌主祭万方 The next song Jesus shall reign wherever the sun 在启示录讲到世上的国成了我主和主基督的国他有作王直到永永远远 Revelation 11:15 The kingdom of the world has become the kingdom of our Lord and of his Messiah and he will reign forever and ever主祭万方 Jesus shall reign wherever the sun我们一起来 Let's sing 一夜所叫万
听说主，这是第三首的诗歌。Speak, O Lord, is the next song. 诗篇119篇，讲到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我得罪你。Psalm 119. I have hidden your word in my heart, that I might not sin against you. Speak, O Lord, 请说主。Sing. 请说主，当我到你前，领受你圣言，作为我粮食，将真理深植我心底，赐造我，成我，成为你样式。叫基督永光心被人看出，从我们内心和心心心为，请说主为真理荣耀，以所有一夜来中Lord, full obedience, holy reverence to humility. Test our thoughts and our attitudes in the radiance of your purity. Cause our faith toCause our eyes to see your majestic love and authority. Words of power that can never fail, let their truth prevail over unbelief. 请说主更新我心思，主我难离的你计划高深，从亘古一直到永远，你恩顾着你永不改变，高恩典我心始终靠信心，我们得与你同行。请说主建造你教会，是你的荣耀充满全地。请坐 ，Please be seated。今天周传道会带领我们读经、祷告，还有分享信息。他会用那个中文假如需要英文翻译的，可以在后边拿耳机。在线上的一起崇拜的弟兄姐妹，也可以转到另外一个频道。Today's Minister Bo will be leading us in scripture reading, prayer, and the sermon sharing, which will be in Chinese. And if you need English translation, please pick up the earplug from the back.Or for those who are online, and you can change the channel. So with that, Minister Paul. Dear 姐妹，主日平安。你今天在走进大厅的时候，也许已经在。
耶稣又在海边教训人，有许多人到他那里聚集，他只得上船坐下，船在海里，众人都靠近海，站在岸上。耶稣就用比喻教训他们许多道理，在教训之间对他们说，你们听啊，有一个撒种的出去撒种，撒的时候有落在路旁的，飞鸟来吃尽了，有落在土浅石头地上的，土既不深，发苗最快，日头出来一晒，因为没有根，就枯干了。有落在荆棘里的，荆棘长起来把它挤住了，就不结实。又有落在好土里的，就发生长大，结实，有30倍的，有60倍的，有100倍的。又说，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无人的时候，跟随耶稣的人和12个门徒问他这比喻的意思。耶稣对他们说，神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若是对外人讲，凡事就用比喻，叫他们看是看见却不晓得，听是听见却不明白，恐怕他们回转过来就得赦免。又对他们说，你们不明白这比喻吗？这样怎能明白一切的比喻呢？撒种之人所撒的就是道，那撒在路旁的就是人听了道，撒旦立刻来把撒在他心里的道夺了去，那撒在石头地上的就是人听了道立刻欢喜领受，但他心里没有根，不过是暂时的，极致未到，遭了患难或是受了逼迫，立刻就跌倒了。还有那撒在荆棘里的，就是人听了道，后来有世上的思虑、钱财的迷惑和别样的私欲进来把道挤住了，就不能结实。那撒在好地上的，就是人听到又领受并且结实，有30倍的，有60倍的，有100倍的。很丰富的一段比喻的教导，我们先停在这里，后面还有好几个比喻啊。今天读的这20节是这一段里的第一个比喻，也是整章当中最重要的一个比喻。理解整章其他所有比喻的核心重点就在于理解这个比喻，但我们会花2次的时间来看，信息很丰富。今天我们主要就看一看比喻的背景和意义，背景和意义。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思考的主要问题就是，主耶稣为什么在这里会突然开始用一连串的比喻做教导？为什么不直接说事儿？为什么突然用比喻做教导？那在马太福音的平行经文里面啊，大家翻到马太福音13章。马太福音的平行经文里面，主耶稣对在这里用比喻的目的做了更详细的描述，所以我也给大家来读一下马太福音13章第10到17节。门徒近前来问耶稣说，对众人讲话为什么用比喻呢？耶稣回答说，因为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不叫他们知道，凡有的还要加给他，叫他有余，凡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去。所以我用比喻对他们讲，是因他们看也看不见，听也听不见，也不明白，在他们身上正应了以赛亚的预言，说你们听是要听见却不明白，看是要看见却不晓得，因为这百姓油蒙了心，耳朵发沉，眼睛闭着，恐怕眼睛看见，耳朵听见，心里明白，回转过来，我就医治他们。但你们的眼睛是有福的，因为看见了；你们的耳朵也是有福的，因为听见了。我实在告诉你们，从前有许多先知和义人，要看你们所看的，却没有看见；要听你们所听的，却没有听见。我们今天能够听见这样的真理教导是何等有福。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从你蒙了何等的福气啊，能够得以听见你真理的教导。
感谢你亲自把你的话语借着圣经丰丰富富的赐给了我们啊，让我们今天可以随时来到你的话语面前来聆听你真理的教导啊。当我们每次来到你话语的面前的时候，就求你开通我们的耳朵啊，让我们能按着你的心意听懂你的教导。主啊，求你赐我们悟性啊，求你赐我们悟性，否则我们即使听见也听不明白。求你赐我们谦卑受教、愿意顺服的心，否则我们即使听明白，也无法真正领受所听得到，无法真正的将真理正确应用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好使你的荣耀在我们身上得以彰显。所以我们切切地求你赐我们悟性啊，哪怕是在现在我们这个聚会的时间里面，主也就求你的圣灵在我们当中做这样的工作啊，赐给我们悟性，让我们可以谦卑顺服，也不仅是在我们每一次讲到的聚会当中，也在每一次来到你的话语面前啊，在生活当中我们每一次个人亲近你的话语的时候，求你帮助我们能够真正领受你的道，成为我们生命的粮。我们就把一切的荣耀颂赞献上给你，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最近我听到一位讲员，他将所有听到的人分为几种不同的类型，我觉得非常有意思。我根据他的分法又自己发挥了一下，总结了六种不同类型的听众啊，看看你属于哪一种。第一类叫满心杂念型，满心杂念，他们人在这里心却一直停不住的要想别的事情啊，家里的狗这会儿在干什么啊，明天要交的工作报告该怎么写啊，中午要去哪家餐馆吃饭，满心杂念啊。第二类漫不经心型，漫不经心啊，这类听众心里也许没有太多的杂念啊，他们根本什么念头都没有，心里是属于放空的状态，不去仔细思想信息的内容啊，总是左耳朵进右耳朵出，听了就忘啊，会后问他听到了什么，马上就什么也不记得了。第三类品头论足型，品头论足型的听众总喜欢把注意力放在一些完全无关紧要的细节上啊，讲员今天打了条新领带啊，衬衣该洗了，鼻音有点重，可能是感冒了，品头论足。第四类专业挑刺型，见过这一类听众吗？专业挑刺型，他们可是受过专业训练的，耳朵非常的专业啊，他们的耳朵非常灵敏，每一句话都能听出漏洞，随时都在留意哪句话说的不够准确、不够清楚，可能会误导人，因为他们自以为已经掌握了全备的真理，他们所需要的就是帮助别人来掌握真理，所以这是专业挑刺型。第五类角色扮演型，这一类很有意思，角色扮演，他们总喜欢以别人的角色去听到，哎呀，张三真需要听到这个啊，李四特别需要听到这个，从来不去思想我自己要怎样应用我所听到的圣经真理。第六类终于轮到了正确的听众，叫全神贯注型，全神贯注，这类听众不但认真聆听、仔细思想其中的道理，并且努力地看到圣经的真理跟自己生活实际的联系，并且努力地把它应用在自己的生活当中。我显然希望所有的听众都是全神贯注型，但是如果我们足够的诚恳啊，诚实，我们都需要承认，我们都犯过其他所有类型的错误，你承认吗？听道至关重要，听到至关重要，今天的经文就要让我们看到正确听到的重要性。正确听到之所以如此的重要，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如果你一直不以正确的态度来听到，那么也许有一天等你想听的时候就再也没有机会听了。二战时期
有一天，一个漆黑的晚上，美国的海军与敌人展开了激烈的战争。六架美军的战机从航空母舰上起飞，准备攻击敌人的目标。但他们正在空中执行任务的时候，美军的总指挥突然下令，所有的船只关闭一切的灯光信号，包括他们赖以生存、赖以回来降落的灯光全部关闭，因为他们接到情报，敌军的飞机正在来空袭他们的路上，所以为了保护船只不受敌军的空袭，他们决定关闭一切的信号。六架美军战机执行任务回来的时候，因为没有灯光信号，无法降落所以他们很着急，赶紧联系总指挥部，请求把灯光打开，但指挥部不准，因为这样会把整个海军几千人的生命陷于危险之中。他们忍痛决定不开灯光，最终六架战机全部烧光了燃油，坠入海中，机毁人亡。我举这个例子是想要说明，如果神向一个人关闭了真理启示的灯光，这个人就彻底没有希望得救了。神的真理启示是唯一能够引导人安全着陆的灯光。如果一个人在看到灯光信号的时候迟迟不着陆，当哪天神决定向他关闭真理启示的灯光的时候，他就只能永远地沉没在大海深处。今天的经文里，神就以一种特殊的方式向一些人关闭了真理启示的亮光。首先我要说，这是一件非常令人痛心的事。我虽然在这里需要按照神话语的正义来分解正道，但是我绝对不喜悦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任何有良知的人都不想要看到任何人下地狱，从一个层面来说，神也不愿看到有任何人下地狱。圣经说神不愿一人沉沦，乃愿人人都悔改。然而一个令人痛心的事实是，最终仍然有人要下地狱。另一个令人痛心的事实是，有些人还活着就基本被判了死刑，基本上不会再有信主得救的机会了。什么样的人会落到这个地步？看经文非常的明确，第三章上次的信息里我们已经看到这种人了。第三章28-29节里，主耶稣说了这样一句话，说世人一切的罪和一切亵渎的话都可得赦免，凡亵渎圣灵的却永不得赦免，乃要担当永远的罪。这里说的是当时的那些文士，他们一直硬心拒绝圣灵的工作，看到耶稣大能的神迹一个又一个彰显出来，听到清晰的真理教导，但是他们藐视圣灵一切的工作，宁可把耶稣的工作归给撒旦，也不承认圣灵为耶稣所做的见证，不相信耶稣是主，不承认自己是罪人，不顺服耶稣的主权。对于这种心硬到极致的人，主耶稣的判决就是今生来世永不得赦免，还活着就基本被判了死刑。今天第四章里，我们再次看到类似的情况。主耶稣在这里突然开始用比喻做教导，而且不是那种清晰易懂的比喻。这里的比喻不解释，没有人听得懂，而是那种晦涩难懂的比喻，所以这让门徒大为惊讶。门徒说，为什么要用比喻来讲呢？耶稣在12节引用以赛亚书的话说，这其实是对他们的一种审判，是对他们的一种审判因为他们一直的抗拒神的真理。之前耶稣已经一次又一次清晰地传讲天国的道理，他们硬是不信，圣灵又以很多大能的神迹为耶稣做见证，他们还是不信，心硬到了这个地步，神决定不再给他们更多清楚明确的启示了，神把真理启示的亮光向他们关闭了。所以今天的经文对每一个还没有信主的人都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警告特别是对那些屡次听到福音屡次在教会见证圣灵改变人生命的工作仍然硬心不信的人，今天的信息是一个严重的警告，不要等到有一天想听的时候已经听不到了。但同时对于基督徒来说，对于我们已经蒙恩得救的弟兄姐妹来说，主耶稣这一大段比喻的教导对我们有着极其重要的意义极其宝贵的意义。这些比喻要让我们更好的明白
我们作为基督徒的使命，让我们更好地明白基督徒的使命。你注意，这些比喻的重点不是福音信息本身啊，而是要怎样传福音。不是福音信息本身，在这些比喻里头你找不到多少直接讲罪、讲十架、讲审判、讲赦免、讲永恒的天堂地狱这些基本的福音信息的内容，你找不到。如果有，也是隐含的，不是比喻的重点。这些比喻的重点是门徒要如何传福音，关乎主耶稣托付给我们的大使命，关乎传福音，关乎宣教，关乎神国的拓展。这是每一个基督徒必须知道，也非常渴望知道的真理。这是当时的耶稣的门徒需要知道的。主耶稣在前面已经呼召他们出来，要他们做什么得人的渔夫，他们需要知道如何为神国来得人。我们从这段教导在马可福音当中的位置就可以看到这个重点。前面马可福音第三章，主耶稣从众多的门徒当中挑选出12个人，设立他们为使徒，要让他们承受一个特别的使命，让他们作为主耶稣直接的代表，去传讲主耶稣的信息。所以在3章14节设立他们的时候，明确的说他们，一个重要的目的就是要差他们去传道，要差他们去传道。但是主耶稣并不是在那里马上就把他们差派出去了，一直到什么时候主耶稣才真正差派他们呢？第一次的差派要等到后面6章7到13节，那里主耶稣才第一次的差派他们去传道。那中间从3章到6章，这中间主耶稣在干什么？很明显是在预备他们，预备他们。今天这段经文的教导，这好几个连着好几个比喻的教导，就是要预备他们，就在设立他们做使徒和差派他们之间，要预备他们，为主传道，并且 不仅是预备当时的使徒，也是预备今天每一个基督徒为主传道。最终耶稣完成了十架救恩，在他升天之前，耶稣正式地将福音的大使命托付给不仅是使徒，而是托付给所有的门徒，托付给历世历代的教会，要我们继续传讲他的福音。所以任何一个真心爱主、真心想要遵行大使命的人，自然会问一个问题，那就是我们去传福音应该带着什么样的期望去传呢？什么样的心态？我们应当期望看到什么样的结果？人们听到福音会有怎样不同的反应呢？也许门徒在这里已经产生了这样的疑问，他们一路跟随耶稣，看到形形色色的人，对耶稣的教导已经做出了不同的反应，有些人，大多数人来了又走，来了又走，真心跟随主的始终就只有一小群。也许他们已经开始感到困惑，为什么那么多人都不接受耶稣的福音呢？也许你也曾产生过类似的困惑，为什么有人对如此美好的福音信息居然不感兴趣，是我传的方式不对吗，是我没有让他们感受到他们想要的爱吗，又为什么有些人跟随了耶稣一段时间，甚至还做出了很多热心的服事，突然有一天在教会里就再也见不到他了，完全回到之前追随罪恶私欲的生活当中去了。这些情况应当怎么解释，怎么理解这些？看到这些情况，这应当怎么样影响我们传福音的工作呢？当年主耶稣设立使徒去传道，今天主耶稣把福音的使命托付给教会。当年的使徒需要知道应当以怎样的心态去做工，今天我们的基督徒也一样需要知道，我们需要知道在传福音的时候会遇到哪些回应，要怎样理解这些回应，怎样不被别人的回应动摇我们自己的信心，仍然能够坚持热心的为主传道，坚持我们自己做忠心跟随主的门徒。这是这一大段比喻的核心主题，明白了吗？我再重复一遍，这一大段比喻的教导夹在12使徒的设立和第一次差派他们去传道中间，目的
在当时就是预备这些使徒去履行主给他们的使命，在今天给我们这样教导，目的也一样，就是预备我们可以更忠心的去履行大使命。所以具体来看这些比喻之前，我先给你一个提前的预告啊，我提前预告一下这些比喻具体将要如何影响我们的心态，如何帮助我们更好的履行传福音的使命。我能想到至少五点很快的听一下。第一，它会帮助我们提前预知可能的结果，不至于怀有一些不切实际的幻想。第二，它会保护我们不至于灰心丧气，而特别是在长期看不到结果，或者以为看到了结果又突然落空的时候，保护我们不至灰心丧气。第三，它能帮助我们诊断造成不同结果的真正原因，避免各种不必要的错误的猜疑、担忧、指责、论断。第四，它能提醒我们传福音的责任，也警告我们如果忽略这项责任会有怎样严重的后果。第五，这些比喻也会增强我们的信心和盼望，激励我们更主动、更努力、更忠心的做主的工作。怎么样，是不是已经迫不及待了？好，那我们现在就进入经文的部分。我们具体来看经文第四章第一节，耶稣又在海边教训人到目前为止耶稣教导的场景要么是在海边，要么是在会堂，要么是在彼得的家里。那海边的好处就是地方大，可以容纳更多的听众，每一次一进到房间里面马上就挤满了人，而每一次出到海边去就能有更多的人来听耶稣的教导。所以每一次主耶稣在海边一出现都是一大群人前面二章十三节，耶稣又出到海边去，众人都救了他来，他便教训他们。三章七节也一样，耶稣和门徒退到海边去，然后马上就有许多人从加利利来跟随他，许多人，人多到这样一个程度，以至于第九节说耶稣不得不吩咐门徒叫一只小船伺候着，免得众人拥挤他人如此之多，免得人群失控发生拥挤踩踏的事故。所以耶稣就叫了一只小船预备着。到了今天第四章，我们看到这艘小船果真派上用场了。第一节说他一到海边很多人就到他那里聚集，他只得上船坐下只得上船坐下。狂热的跟随的群众越来越多他不得不跳上船去从船上离开众人一段距离来教导众人。群众为什么这么狂热？群众有各种各样的动机我们不难想象，也有的是想看神迹、看热闹、看新鲜，有的想求好处、吃饼得饱，有的甚至是满怀杀机，不少人满怀杀机就是想要抓住耶稣的把柄来陷害他。他们的灵性都是完全昏迷的，对属灵的事情一窍不通，完全不感兴趣。耶稣反复教导的重点，很重要的重点也是很清晰很简单的，就是天国近了，神的审判临近了，你们要从心里悔改，要从心里遵行神的旨意，这是他们完全不感兴趣的。所以耶稣不再给他们直接讲道理了，而是转用比喻教导。第二节，耶稣就用比喻教训他们许多的道理。为什么用比喻？是因为比喻更生动、更形象，让他们更喜欢听吗？是这个原因吗？也许单讲道理太枯燥难怪这么多人都不感兴趣。也许换个方式，用比喻讲，他们会更喜欢，是这样吗？我自己就很喜欢比喻因为比喻可以把一个抽象难懂的道理描绘的生动形象，让人一听就懂，而且印象深刻。有的时候单讲道理听的人云里雾里一个比喻马上就把抽象的道理显明出来了。有人甚至说要看一个人有没有教导的恩赐，就看他会不会使用比喻一个善用比喻讲道理的人常常能很有效地教导别人具体来说，比喻是怎么表达道理的呢我们稍微讨论一下比喻的用法这都是小学语文的内容。比喻就是用一件事去描述另一件事两件事从外面看似乎毫不相干但其实
存在一些非常巧妙的联系，有很巧妙的相似点。那被描述的事物，我们称为本体。用比喻来解释的这个事物称为本体，本体往往是比较抽象难懂的，而用来描述它的事物称为喻体，喻体必须生动形象，必须让人一听就明白。但是关键在这里，如果你只有喻体，你不知道它所描述的本体是什么，那你就不知所云。所以理解比喻的关键就是要找到本体和喻体之间的联系，这是理解比喻的基本原则，这帮助我们理解很多圣经的教导。因为有的时候我们都遇到过这样的现象，读耶稣的比喻有的时候会钻到牛角尖里面去，通常都是因为忽略了比喻的这个基本的原则。一个比喻通常只讲一个道理，本体和喻体之间这个联系，这个对应的关系就在于这个道理，不一定是每一点都能对应起来的。比如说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圣经说主耶稣再来的日子就像贼来到一样，在这里面本体是主耶稣再来，喻体是贼来到，他们之间的对应就在于到来的时间。贼到来的时间跟主耶稣再来的时间一样，是人们不可能提前预知的，这是比喻的重点。你绝对不能把主耶稣跟贼的道德品质对应起来。所以理解比喻的关键就在于准确地找到本体和喻体之间正确的连接。也正是因为这种特点，你注意，比喻既可以用来显明道理，也可以用来隐藏道理，这是这里的重点。比喻既可以用来显明，也可以用来隐藏，因为如果你知道本体和喻体之间如何对应，这个道理就显明了。如果你不知道如何对应，这个比喻对你就是一个谜。举个例子，如果我说同一轮太阳既可以使蜡融化，又可以使粘土变硬，你会说没错，这是生活常识，在高温之下蜡会变软融化，粘土会变得更硬，这个我明白。所以呢，你到底是想说什么呢？然后我告诉你说，我用太阳比喻的本体是神的真理，我用蜡和粘土所比喻的是两种人的心，蜡是爱真理的心，而粘土是不爱真理的心。这是你把本体和喻体对上号了，你就明白我的意思了同样的真理，神的真理会让一些人的心变软，而让另外一些人的心却变得更硬，你就明白了。但如果我不把这个本体和喻体的对应关系告诉你，你就不明白我要用它说明的道理。所以比喻既可以用来显明道理，也可以用来隐藏道理。主耶稣在这里比喻的教导就有这样的双重功效。对门徒，比喻是用来显明道理的，因为主耶稣把比喻解释给他们了，这个道理就显明了。然而对于众人，比喻是用来隐藏道理的，让他们听也听不懂，因为这是神对他们的审判。他们在有亮光的时候不接受亮光，宁可在黑暗里待着，现在神就助他们一臂之力，把亮光向他们彻底关闭起来。所以比喻对那些硬心抵挡神的人是一种审判，是对他们硬心不信的审判。他们本有很好的机会可以信主得救，耶稣在他们面前不断地行神迹传道，呼召他们悔改相信福音，他们一再的拒绝。当他们找不到合理的借口去拒绝的时候，甚至开始人身攻击，骂耶稣是被撒旦附体的。心硬到这个程度的人，神在这里只用了一些难懂的比喻来审判他们，我觉得已经是无比仁慈了，不是吗？比喻是一种审判，但仍然是仁慈的审判，不是全部公义彰显的审判。全部的公义审判当然要等到最终地狱里才会彰显出来，这里是暂时的部分的审判，是一种仁慈的审判。然而即便是仁慈的审判，这也是非常悲哀的事情。比喻的教导意味着他们明白真理的难度更大了，
他们悔改得救的机会更渺茫了。他们为什么落到这样一种境地？我们想一想，他们之所以落到这样的审判里，原因就是他们之前没有以正确的心态来听到。你看到听到的重要性了吗？如果你一直硬心不听，那等你后面想听的时候也听不明白了。所以第三节耶稣开口第一句话就是，你们听啊，听着，你们的机会不多了，听好了，给我听着。听这个字在这一段里一共出现了13次啊，即20节的经文一共出现13次，光是凭着次数你就知道听到啊是这里的重点之一。基督徒的特点，真基督的特点，首先是听到，然后才是怎么听到的问题。主耶稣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我也认识他们，他们也跟着我。你怎么知道你是主的羊？关键就在于你有多么渴慕听到主的声音，听到主真理的教导，多么渴慕听懂，并且以顺服的心跟随圣经的教导生活。我之所以知道我今天跟我得救之前完全是判若不同的两个人，就是因为神让我今天渴慕听到他的话语啊，我渴慕随时来到圣经里面来听他的教导，神的话语在我里面不断的改变我的生命，这是我信主得救之前靠自己完全不可能做出来的。所以主耶稣说，你们听啊，我们每一次翻开圣经都应当听到主耶稣的这句话，听啊，带着信心来听啊，因为这是主的话语，不是总有机会听到的。然后主耶稣接着就开始用比喻做教导了啊，讲了你们听啊这个命令之后，紧接着开始用比喻啊做教导。他首先就讲了这个四种土的比喻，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比喻，它的重要性。后面13节，主耶稣说：“你们不明白这比喻吗？这样怎能明白一切的比喻呢？”意思就是啊，明白这个比喻是明白其余一切比喻的关键。这个比喻的解释给解释其他的比喻提供了一个框架，比喻不是我们可以随便发挥随便想象的，后面的比喻不是随便解读，而是要按照这里的原则去解读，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比喻。我们今天先大概看一下这个比喻本身字面的意思啊，下一次我们再仔细解释它要表明的道理。比喻本身讲的是在当时农业社会当中的一个生活场景，一个很普通的生活场景，撒种的故事。第三节比喻第一句话就说有一个撒种的去撒种，所以很多人习惯称这个比喻为撒种的比喻啊。我认为更好的名字应当是四种土的比喻，因为比喻的重点显然不在撒种人身上，比喻的重点显然是在四种土身上。撒种的结果最终之所以有如此大的区别，问题不在于撒种人的技术，不在于撒出去的种，问题全在土是什么样的土。撒种人的角色在这个比喻里你会发现是完全无关紧要的。耶稣没有描述撒种人的衣着打扮、身高长相啊，或是他撒种的技术。他在比喻里出现唯一所做的就是把种子撒出去啊，仅此而已，其余的细节一概无关紧要。这里有一个基督徒传福音的基本原则，就是把福音的种子撒出去啊，就这么简单，种子落在不同的土里啊，就会有不同的结果。有的时候基督徒讨论传福音，有时未免过于专注方法技巧，仿佛一定要怎么做，或者一定不能怎么做。当然我们可以讨论方法技巧，但有时讨论着讨论着，这些方法技巧就好像就成了最关键的因素了，仿佛对方没有信主就是因为我们没有能力给他解答关于进化论的困惑啊，仿佛失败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做到足够多的关怀跟进。事实是，只要你撒出去的种子是正确的福音信息，那么最终决定它能否生长结果的关键因素，就是种子落在什么样的土里。
取决于土的质量，也就是听到人心里的状态，这是这个比喻的重点。所以我更喜欢叫它四种土的比喻，而不是撒种的比喻。传福音的结果关键取决于听到人的心，只有圣灵可以改变听到人的心。传道人可以试着操纵人的情感，可以试着激励人的意志，这都没有用，唯有圣灵可以改变人的心，传道人不能改变人的心。不过我已经开始解释比喻了，这是后面的内容，我们下一次再具体解释。回到比喻本身，具体来看比喻里面这四种土，四到八节给我们描述了四种土。那这些场景对于原始的听众来说都是再熟悉不过、司空见惯的生活场景，当时是农业社会，人们一听就懂。但我们今天需要稍微补充一些背景知识，因为我知道我们当中有很多人也许跟我一样从小是在城市长大的，根本不知道这里说的是什么事情。我们需要一些背景知识才能更好的来描绘这个比喻本身的画面。想象一位农夫出去种庄稼，种庄稼首先他选好一块地，选好地之后首先第一步他需要犁地松土，这一步通常是两只牛同父一轭，轭中间连着一根长长的大犁耙，牛带着犁耙往前走，土就被犁耙翻松了。然后下一步就是撒种，农夫提着一筐的种子，走在刚松好的土地上，边走边撒。然而重点是不是所有的种子都会落在同样的土上。第四节说有的种子会落在路旁的土，这说的不是今天的柏油马路，当时的路旁指的是那些那种田间的乡下的那种土路，是人们在田间行走反复踩踏，踩出来的一条条田间的小路。虽然不是柏油马路，但它的性质特点跟柏油马路其实差不得了太多，特点就是坚硬致密，种子完全无法穿透，所以我们管这种土叫硬土。它被人踩得硬邦邦的，表面上光秃秃的，什么也长不了，农夫撒种的时候显然是不会专门撒在这些地方的，但是为了尽量的覆盖田里的每一个角落，撒在田边的一些种子自然有一些就会掉到路旁的硬土上。而种子在这种土上不仅完全无法生根发芽，而且很快就会被飞鸟看到，种子可是鸟类最喜欢的食物，如果有种子在光天化日之下躺在路面上，那肯定不会在那里待特别久，所以主耶稣说这样的种子飞鸟来吃尽了。具体 比喻的是怎么样的心，我们下一次再来解释。第二种土第五节叫土浅石头地。土浅石头地，非常形象的描述，浅浅的一层土，底下就是坚硬的石头。据说以色列有很多这样的地，这种地让当地的农夫是非常的头疼，因为农夫在耕地的时候不知道，表面上看不出来土层有多么的深，所以经常被表面现象所迷惑，不知道下面其实就是坚硬的石头。而有意思的是这种浅土层，这个你可能没有想过，这种浅土层往往最先长出植物来，所以第五节耶稣说土既不深发苗最快，由于某种我们不能完全测透的物理化学环境的因素，这种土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提供适宜种子生长的环境，包括温度湿度养分，所以掉在这种土上面的种子，主耶稣说是发苗最快的，最先长出来，一片生机勃勃的景象全部都是假象。有第六节说日头一出来一晒，因为没有根就枯干了。没有根不是完全没有根，而是没有一个健全的根系，不能够持续的支持枝叶不断的生长所需要的水分和养分，所以就无法经受任何干燥炎热这种艰难的环境的考验，最终就被太阳烤焦了。第三种土是荆棘里的土，在第七节
有落在荆棘里的，更确切的说，这是杂草丛生的土，杂草丛生的土。荆棘是当时以色列最常见的一种杂草，杂草的生命力极强，你如果在自家后院种过任何东西，你都知道杂草比你想种的任何东西生命力都要强啊！这种土也是让农夫非常的头疼啊！杂草长得比什么都快，而且很难清除干净啊！农夫耕地的时候，显然会先把杂草能看得见的都先拔掉，但是很多杂草的种子会掉在土里，你根本就看不见，也除不掉。一场春雨过后，马上就蹭蹭蹭都长出来了。但是在撒种的时候，杂草的种子常常是看不到的。有些地里面已经藏满了荆棘的种子，农夫不知道，所以会把一些庄稼的种子也撒在这些土里面。而当庄稼的种子生根发芽的时候，杂草早就已经抢占了新机，杂草的根早就已经伸到每一寸可以利用的土壤里面，把里面的水分和养分都吸收干净了。所以耶稣说，这种种子是被挤住了，就不结实，啊，不仅不结实，按照农业常识，这些庄稼最终都会因为得不到够用的养分而彻底枯萎死掉。很形象的比喻，非常形象。下次你就知道这个比喻，这种土说的具体是哪种人。最后，在前三种坏土的衬托下，总算有一些种子是落在了好土上。第八节，有落在好土上的，结出了30倍、60倍、100倍的收成。你要知道，这是非常好的收成。如果这个比喻有任何惊人的元素，那就是最后这个收成。我查资料说，当时平均的收成是7.5倍，如果能有10倍，已经是很好的收成了。这里好土的收成最少的也有30倍。重点是，这是完全出人意料，完全超乎人们想象，完全是超自然的收成。你想想，比喻中其他的元素都是很平常的生活常识，唯独到最后这里突然来了一个意外的惊喜。主耶稣显然是要在这里要激励门徒的信心，给门徒一个信心的鼓励。讲完比喻之后，第九节，主耶稣再次强调听到的重要性。主耶稣又说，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再次强调听到的重要性。四种比喻的本身讲的就是不同的人听到之后不同的反应，而比喻的一前一后又各有一个听到的命令。第三节，你们听啊。第九节，凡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谁是有耳可听的人呢？从一个层面上来说，所有人都有耳朵，都应当听。这里是在众人面前给所有人下达的命令，挑战所有人，你们要来听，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同时这一句话也暗示着这里的道理不是那么容易听懂的。谁是有耳可听的人？要仔细听，仔细思想，这些内容至关重要，但不是谁都能听懂的。听不懂怎么办？听不懂怎么办？门徒当时也听不懂，门徒还没有听到比喻的解释。听不懂很简单，留下来问耶稣就好了嘛。所以第十节就有人留下来问耶稣，这些人就是真正有耳可听的人。虽然比喻是一种审判啊，让硬心的人更加听不懂啊，但耶稣仍然挑战他们要来听啊，仍然没有彻底的放弃他们。群众中很显然还有一些人心没有硬到无可救药的地步，所以当第十节说无人的时候，跟随耶稣的人和12个门徒问他这比喻的意思。我相信这里跟随耶稣的人就包括了一些接受了第九节的挑战，愿意继续留下来听耶稣讲道的人。我相信甚至有可能圣灵就是在这个时候光照了他们的心，重生了他们，给了他们最基本得救的信心，留下来听。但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听不懂就算了，无关紧要啊。对于那些只想看热闹得便宜啊，吃饼得饱满足私欲的这些昏庸群众来说，这个比喻根本无关紧要，听不懂就算了，这不能给我带来任何个人的好处。他们从一开始追求的就不是真正明白真理，而是满足私欲。
但是如果有人在这个时候愿意悔改得救，还是有机会可以明白真理的。在第十节，跟门徒一起留下来问耶稣就好了。比喻虽然是一种审判，但并不是终极的审判啊！有心寻求的人还是有机会的。耶稣从来不拒绝那些真心来到他面前寻求的人。第十节，他们来到耶稣的面前，问他这个比喻的意思啊。其实他们的问题不仅是关于这个比喻的意思而已，他们还从根本上不明白耶稣为什么在这儿要用比喻说事儿啊。我们刚刚在马太福音读过了，马太福音里面门徒问题的原话是对众人讲话，为什么用比喻呢？所以耶稣在解释比喻的意思之前，解释比喻是在马可福音是从十三节往后解释比喻，但是在这之前十一、十二节，主耶稣首先解释了他为什么要用比喻。所以我们今天把这一点看完，就停在十二节这里啊。为什么要用比喻呢？主耶稣说，十一节，耶稣对他们说，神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若是对外人讲，凡事就用比喻啊。刚才我们已经看了比喻的这种双重功效，既可以显明真理，又可以隐藏真理，非常高明的一种教导手段。所以首先在这里主耶稣说，对门徒来说，比喻是用来显明真理，是要让你们知道的。具体说来，这些比喻显明的真理主耶稣说叫做神国的奥秘。这些比喻所显明的是神国的奥秘，不光是个人救恩的奥秘，而是整个神国的奥秘。你注意，奥秘这个词很容易被人误解啊！圣经里的奥秘从来都不是什么高深莫测、神秘兮兮不可以理解的东西，圣经里的奥秘都是明确的，可以让人知道的啊！这个概念跟奥秘这个词可能给人的直观印象是很不一样的。通常人们说到奥秘，指的是一些高深的、深奥的啊、神秘的、不能理解的东西啊。比如我们也许经常说大自然奥秘无穷啊，意思是啊，自然界里面充满我们根本就不能理解的东西。这不是圣经里面奥秘的概念，圣经里的奥秘很宝贵的概念，圣经里的奥秘指的是那些曾经隐藏后来被显明的真理啊，这是圣经对奥秘的定义，曾经被隐藏，如今被显明，这就叫奥秘。怎么被显明的？那当然是通过神的启示啊。举个例子，比如罗马书的最后，罗马书十六章保罗写到最后信尾的部分，十六章二十五节提到主耶稣基督福音的奥秘。他说这个奥秘是什么样的奥秘？是永古隐藏不言啊，在万古的世代当中都是隐藏不言，没有人知道的。二十六节，这奥秘如今显明出来。怎么显明的？是借众先知的书指示万国的民，使他们信服真道。所以奥秘就是这样一个概念，曾经被隐藏，后来借着神的启示被显明的道理。再比如以弗所书五章我们都熟悉非常重要的关于婚姻的教导，关于夫妻关系丈夫是头，妻子要顺服，丈夫要爱妻子。那里教导的一个重点就是丈夫和妻子的关系是为了反映教会和基督的关系。保罗说这是极大的奥秘意思是之前根本没有人明白婚姻原来有如此美好的一个意义，没有人知道婚姻原来是神设立出来是为了要反映神他自己跟他所爱的子民这样一种爱的关系，直到神借着保罗把他启示出来，我们才知道哇，原来婚姻如此的美妙。所以这是奥秘这个词语在圣经当中的概念。我们回到马可福音，马可福音四章，这里的奥秘是什么？主说神国的奥秘是要让你们知道的。你现在听出这一句话的宝贵了吗？神国的奥秘是要让你们知道的。这些比喻，主耶稣借着比喻是要把一个从来没有人知道的神国的奥秘显明出来这些关于神国的道理之前从来就没有人知道，都是隐藏起来的，但今天神要通过这些比喻把这些奇妙的道理显明给我们。弟兄
姐妹，我不知道你听到这里会不会感到激动，而神国的奥秘是要让我们知道的。为什么？因为我们就是这奥秘的一部分。神当年使用门徒啊，今年使用我们每一个蒙恩得救的人，是要成就他的国度，成就这个奥秘。我们是这奥秘的一部分，我们都知道，我们都需要知道神国的奥秘。这就是为什么我今天会在这里讲解这些比喻，因为神今天已经把这些美好的道理显明给教会了，要我们教会能够继续忠心的把它传讲出来，把从前所隐藏的道理今天都显明出来。后面紧接着就有一个点灯的比喻，点灯要放在灯台上，讲的就是这个重点，因为灯是用来照明，用来显明的。隐藏的道理是要被显明出来的，而基督徒就是显明奥秘的明灯。所以所有这一系列的比喻都是要预备我们，预备门徒去传道，去忠心的履行神国的大使命。这就是这些比喻对门徒的意义。对门徒的意义，耶稣要用门徒，要用比喻显明神国的奥秘，好让我们知道如何成为神国的工人。然而对于外人，就是对那些硬心不信的人，比喻就是一种审判。十二节，比喻对他们是要叫他们看是看见却不晓得，听是听见却不明白，恐怕他们回转过来就得赦免。这是引用以赛亚书六章里面的一节经文。在以赛亚蒙召的时候，神就给他了这节经文，神就给他这句话，这个道理告诉他，他去传道的时候会遇到什么样的回应。他会遇到的回应就是绝大多数的人根本就不会听他所传讲的真道，不会悔改得救，因为他们都是硬心抗拒神的人，是粘土的心。这句话在以赛亚书里跟在主耶稣的口里是一样的，都是对那些硬心群众的审判，让他们更加的听不懂。一些人也许觉得这里的话好像很冷酷无情，好像神从来就没有给他们听懂的机会。事实上不是这样的，他们已经一次又一次得到了机会，他们是自己心硬不听。以赛亚当年面对的听众跟主耶稣的听众一样，都是硬心抗拒神的，所以神对他们的审判就是让他们更加听不懂，更加心硬。就像旧约里面出埃及记的法老硬性的抗拒神的命令，不放以色列人走，法老十次抗拒，神十次以灾难惩罚他。如果你记得那里的记载的话，有一些细节很有意思，很明显前几次经文说是法老自己心硬，到了后面就变成耶和华使他心硬，耶和华使他心更加硬，让他在抗拒神的路上越走越远。这里原则是什么？同一轮太阳使蜡融化，却使粘土变得更硬。如果你是粘土，神的真理对你一点用都没有，真理只会让那些硬心抗拒的人的心变得更加坚硬，只会让那些愿意爱真理愿意顺服的人的心被神的真理软化。心硬，在法老是这样，以赛亚的听众是这样，耶稣的听众是这样，今天也是一样。弟兄姐妹，你注意，这是一个永恒的原则。新约，你也许想不到，新约引用旧约次数最多的一句经文就是以赛亚书的这一句审判的话，主耶稣在这里引用。约翰福音十二章主耶稣再次的引用，使徒行传二十八章保罗引用他，罗马书十一章保罗再次的引用，每一次都是描述那些硬心抗拒神的听众，每一次都给他们带来更重的审判，让他们的心更硬。也许你听过一句话神助自助者，这个在英文世界是非常流行的一句座右铭God helps those who help themselves， 神助自助者。我告诉你，这句话是不对的，没有人可以靠自己帮助自己。但是如果你把其中换一个字，它就是真理，神硬自硬者， God hardens those who harden themselves， 这是永恒的真理，自己心硬的人神会让他的心更加的坚硬。
最后我们再回到门徒身上，想一想这个道理对于门徒的意义啊。在马太福音里，主耶稣在这里又加了一句话，对门徒说，但你们的眼睛是有福的，因为看见了，你们的耳朵是有福的，因为听见了。哇，多么鲜明的对比。我们之所以今天能够听懂福音真道，不是因为我们高人一等，而是因为我们是有福的，我们蒙了神的祝福，因为主开了我们的眼睛，让我们能看见，开了我们的耳朵，让我们能听懂。我们既然蒙了这样的福，应当怎样来回应呢？当然是用主所开通的耳朵，更多的听他的道。这双耳朵是主所开通的，愿我们用这双耳朵来更多的听听主的道，而不是听世界上各样的歪理邪说，多听主道，并且把它活出来。我们一同祷告。天父，感谢你赐给我们你话语的启示啊，感谢你又开通了我们的耳朵，开通了我们的心眼，让我们可以理解明白你清晰启示给我们的奥秘。求你帮助我们更多的听到，更多的行道，也求你亲自的软化那些今天仍旧刚硬的心，求你亲自的软化他们，让他们在太晚之前能够抓住得救的机会，悔改归向你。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请大家站立起来，我们一起唱维音诗歌。Let's stand and sing the hymn of response. 来 ，Let's sing。我们要以信心传给万邦，住在高天掌权中王，差遣来祭召属友们，显明神迹爱无量，显明神迹。要转为传光，到红尘高处要飞往，祈祷国度彼此灵力上，全体传来一光。请坐 ，please be seated。我们跟着就是有一对那个宣道士夫妻。